接下来我们有黑板上给你们有两个进度啊，一个是合约订单，另外一个是订单啊。订单如果做得到呢，我就做啊；做不到，我们就下一次再做。那记得啊，我上一次跟同学们说，练习过什么呢？报价单。那当然，我们现在要做合约订单跟订单之前呢，我们其实要先做报价单，因为我讲过了。我好几次都用报价单当作范例哈，所以我今天用带过去的方式，带过去之后呢，我来讲合约订单哈。那我们来看一下啊，假设我要做一个报价单，报价单会在哪一个系统？记得吗？订单还是采购还是库存？订单对不对？订单系统，订单系统里面有一个报价单建立作业。你们上礼拜有练习对不对？一个 A 多少30件啊，300块啊，是不是有做这个？记不记得？报价单呢？你看这里哦，报价单59页这里面哦，看到假设有一个公司叫做标杆公司的采购人员想要购买我们的高手玩家6001型1000台，然后原价多少？数位相机这些原价多少？数位这个。数量多少啊？都在这里面呢，而且打85折。那怎么做？我们这么做法哈，记得报价单进来以后呢，不是一定新增吗？对不对？新增，然后你要给他报价单的库别，这个单别啊，是211C211，自动产生一个号码，然后客户代号是谁？记得吗？刚刚范例里面讲说是标杆公司在这里，你按它。他就出来了啊，然后呢，他要订什么？那不管他订什么，我们先看看这检视一下单头的资料有没有需要再加的。单头都已经自动产出，为什么会自动产出？因为你在客户资料建立已经建立好了，对不对？啊，好，那客户资料建立好之后呢，接下来我们在单身这里看荧幕啊，单身这里呢序号。我第一个是什么？第一个我要去订一个叫做6001001的这个品号，61001啊，我可以直接找到它，61001是这一个啊，61001进来以后呢，它马上就把资料通通带进来了，然后它告诉你说这个品号呢，它的原价哈、未税的时候是25000块一个。单位单价在这里25000没有错，然后呢他说生效日呢，当然我们是写今天哦，生效日是今天哈、还有我们要给他资料是什么，数量是1000台，数量在前面1000台，好，1000台，好，接下来第二个产品，第二个订你就往下一件哈、它是41001是什么呢？当然你也可以用输入的哈、也是数位相机 SL 系列的，然后它这里面呢是100台，数量是100，它还给你一个条件，什么条件呢？它的条件是说它给它85折呢是有效期限是2周啊，两项商品都是85折，所以在失效日是先给他2周，对不对？2周是30号、29号。好，接下来还有刚刚讲的他的什么打折扣在哪里？后面有一个折扣啊，折扣率呢85%，85%。这里也是一样，85%，这样不就完成了吗？对不对？好，那完成以后呢，这就是我们刚刚做的哦，我就开始确认完以后呢，储存完以后，现在呢，我们你的老板或者你的主管就已经拿到这个单子哦，现在立场换成你的主管，你的主管呢收到这个单子，刚刚那个单子是哪一个呢？是这个啊。标杆公司这个嘛，对不对？今天的嘛，好，主管要确认，主管确认，
就没问题了，一个和。同时呢，如果最好现在换另外一个角度咯，谁现在是你会你要去跟客户讲，哎，寄给他，而且有客户也确认了，那怎么办？你就还是一样，我们再把它退回来。客户做确认，在这里啊，确认就没问题了，对不对？好，到这里呢，我们已经把整个把它做完了哈。这做完以后呢，报价报完以后，因为上一次我做过了，所以我不再说明，只是做一个示范。接下来下一个叫什么？如果说今天我们的客户说我们要一次要买多一点，那你们翻开5至15页。好，5至15页呢，他觉得说我这一次要多买，我用合约订单的方式，意思就是说合约呢，他说明假设长期的客户，或者说为了让这个订单能够稳定呢，我希望用合约的方式做。那合约呢，你就进入合约的那个作业系统哈。然后呢，我们看看合约系统在哪里，这里有说明哦，定期内一定期间内哦，所以一定要有一定的时间，然后还有它的打折扣的状况等等哦。然后我们来看看，他说一个范例，8号呢，他接到王小芬的通知，说我为了避免库存囤积，所以我在一定的期间内分批来出货，然后呢，他希望说依照本月5号的报价内容，有效期间为3个月，达到这个条件啊。好，那这里我们就进入我们刚刚的系统里面哈，我们用合约订单的方式，你们看一看你们的课本，合约订单呢是在订单的管理系统里面有一个叫什么日常异动，在这里是在日常异动哦，然后里面呢会有一个叫做合约订单的建立作业，在这里进来了啊。当然如果你方便的话，这里直接就有，因为常用，所以它放在这里啊。好，那我们要一样的做法，新增啊，新增一个合约订单，同样也要给它一个叫合约单别 C22B1 哈，单别进来了，马上合约单号也出来了。好，这里有效日很重要了，对不对？刚刚说有效日3个月，所以呢是3个月、1个月、2个月。10到12月，3月16日，3个月，10月，好，下个月要1月16日，好，3个月。客户的代号，客户代号是谁？刚刚讲是标杆吧，对不对？是标杆公司。好，标杆公司有，他就把所有资料带进来了，你看几乎都已经完整了啊。好，接下来呢我们要做单身的部分哦。单身的部分呢，如果现在你做法，你可以看哦，单身有很多，对不对？很多要去填的东西，你可以看一下，这里面有一个报价单号、报价单别，啊，为什么呢？假设说我可以从，因为我已经在前面报价单打过了，我不需要在这一个输入。我可以直接在这里面找报价单别的，这一个是我要的，进来了，对不对？好，很简单就进来了。然后再来呢，我同样我用下一个键进来，我同样可以在这里把刚刚那个报价单别在第二个把它找到，它就进来了，不是完成了吗？啊，好，我们要除了这作业很简单，但是呢，我也要跟同学再说明一下里面的一些内容。这些内容在你们的5至16页里面哈，交易的资料一，这里面有是谁负责的，然后他的税别码的方式，然后课税的方式，这原来他就已经处理好了。然后交易资料二呢，有一个要必须要跟同学说明的哈，这里有一个结案认定，交易资料二有一个结案认定，结案认定意思说，假设数量，这不是有数量吗？数量到了以后就自动结案了，如果数量有的是金额到了就结案了啊，用这种方式。然后你看哦，这里面有一个结案码，如果数量到以后结案码自动会变哦，你看结案码有4种，自动结案、指定结案跟未结案。现在因为还没有
交货嘛，所以它是未结案。如果交货以后呢，或者订购成立之后，交货之后，这个会变成自动结案。什么叫指定结案呢？指定结案就是哦，我不买了，我这个取消了，就指定结案，就他就把整个单锁住了哈。在5-17页，你们看一下5-17页有特别提到，5-17页在这里哈，未结案，订单还没达到合约数；自动结案呢，订单或者金额都已经大于这个合约或等于合约了。指定结案是什么？是说终止合约的时候是指定结案了。啊，好，那你们现在呢，可以用这个5-17这个练习题来做练习啊。啊，记得啊，我们练习如果时间够的话，还是要做凭证，还是要做清单，好不好？啊，好，那你们现在可以用5-17页来做，可是啊，先决条件是什么？先决条件是5-12页你们的作业有没有做？上一次我有请你们做的啊，这个作业有做了，后面才能做哦。所以你检视一下5-12页的作业你有没有做了？如果这个做了，你就可以直接做5-17页；还没做，你就先做5-12页。